微信联大中华区代言人迪丽热巴，欢迎欢迎欢迎。欢迎欢迎，热巴好 ，Hello， 我们又见面了，又见面了，对，好，那我们现场有很多的好朋友，都是奔着热巴而来，我们跟大家打个招呼。西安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力士大中华区代言人迪丽热巴，很高兴在西安又再次见到大家。谢谢。